台北市市民大道往东重庆北路口机车待转区，因为捷运机场的这个机场捷运线的施工，所以向后退缩。但是新的待转区竟然非常小，只能够停四五辆机车，所以大量的待转机车只好被逼得违规，冒着被侧向撞击的风险，停在重庆北路的车道上待转，让他们抱怨连连。上班尖峰时段，重庆北路的机车族想骑上市民大道，一定得先待转。但看看这待转区，不仅退缩到跟斑马线融为一体，甚至迷你道只能停四五辆机车，让机车族好无奈。人也要，摩托车也要走，这样子转一个弯，造成危险啊。还蛮小的，蛮小的，会骑到那边去。都要再转过去的时候，会怕被这边的车撞。可以好好待转，却常常被迫突出停在重庆北路车道上。其实是因为捷运桃园机场线施工，待转区也跟着退缩，来不及停在待转区的骑士就得冒着被侧向来车追撞的风险，提心吊胆。就卡在这里，没有办法待转。会觉得设计不适合。对。那么市民大道的直行车辆开始行走的时候呢，停在桥下的那些摩托车要插进市民大道的直行车辆，那会跟市民大道的直行车辆呢有交织的现象产生。那就让重庆北路和承德路一样，让机车骑士就可以直接左转就可以了，不需要这么大费周章。还有三个月工程才会结束，施工阵痛期如何应付庞大的车流量，别让机车族人心惶惶，市府的配套措施应该更完善。民选中配与李泽明台北报道。